在沉默中灭亡，就在沉默中爆发。王小菲妈妈张兰日前指控大 S 在未离婚前就跟具俊晔搭上线，还有网友声称具俊晔在2018年就与大 S 的私自吃饭。具俊晔对此曾一度发声，表示停止造谣。二丽又晒出大 S 姐姐和粉丝的照片做澄清，质问这怎么可能是同一个人？大 S 也随后跟着转发。 巨君业日前被传早在二零一八年就和大爷的自子见面吃饭，帮他澄清对方是自己多年的台湾粉丝。巨君业也于二日在社群平台晒出大爹次子和该粉丝的正脸照做对比，又气又无奈地说：“怎么有办法一直扯说这两人是同一个人？因为没有办法，只能将正脸照放上来。”对于露出两位的脸，我感到很抱歉。 最后用英文及汉文写上了“停止造谣哦，骗子们！”在巨君叶发文澄清不久后，大 S 也将该篇贴文转发到自己的现实动态，写道：“好幸运，我和欧巴身边的朋友们都是二聪明明文明人。”对于网络传言的感激意味浓厚，夫妻俩的盛名也引来许多粉丝支持，表示这一看也知道不像，真理永远站在对的一方。巨君叶沉稳。 这怎么可能是同一个人？怎么有办法一直扯说这两人是同一个人？因为没有办法，只能将正脸照放上来。对于露出两位的脸，我感到很抱歉。据君夜帅出的第一张照片是有人和大爷所亲接的脸部放大照，并用中文写道：“这怎么可能是同一个人？” 画面中两位女子确实颇有些相似，但一位是双眼皮，一位是单眼皮，而且鼻子也不相通。第二张照片依然是脸不对，比图的差距更加明显。大爷素清洁皮肤蜡黄，更显年龄感；，感鞠婧也有人则肤白貌美，看上去年轻许多。鞠婧祎再次退问：“怎么一直抱怨两个人是同一个人？”并对用了友人的照片表示抱歉。 第三张照片，巨君也直接晒出和友人的合影。巨君也长镜微笑，女子在身后微笑比比，两人同框年龄差颇为明显。或许是用了美颜的原因，这位女子的自拍比她拍要年轻漂亮得多。 巨君夜晨之前赴台是为了和粉丝见面。从照片来看，剧君也确实是被一群女性粉丝包围着。这位身似大 S 姐姐的女子出现在每一张照片中，合影的时候也挨巨君夜很近，不难看出两人关系很好。在关掉美颜的情况下，该女子和大 S 亲姐确实颇为相似，但仔细一看还是能看出不同。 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，俊俊爷也算是火出去了，把压箱底的照片全部翻出来，但还是不忘给其他粉丝贴上贴纸。俊俊也绝地反击，大爷是面里藏针，夫妻俩配合默契，打了一个漂亮的翻身仗。既然两人已经在一起，就无畏他人的流言飞语，一起到老吧。